欢迎大家收看马告斯 TV， 我是马告斯。在开始这条片之前，欢迎大家订阅 YouTube Channel， 再按个钟仔，一有新片你就会知道。好了，我们现在开始今次的影片。今集一开场就是 Phoenix 的门田港三正式由干部降职成为分队长，职位就是跟大二平起平坐。然后下一个镜头就已经是有人用门田将委任证入去秘密种地偷走猩猩和狮子的罪恶印章，而这个神秘人小偷就将狮子印章交了给一个年轻 YouTuber。到了第二招 ，Phoenix 的两个大粒嘢就照大二和门田去照废。事关 Phoenix 的基地是位于空中的战舰，加上要有委任证才可以自由出入。看 George 的眼神就已经认定了门田就是小偷。至于我自己的猜测呢，就转头先再讲。然后画面一转就去到幸福澡堂。咁一輝老豆都係 YouTuber 啦，咁仲大搞收集 Deadman 嘅情報，以及做呢個解憂澡堂。咁於是，一大班街坊就湧嚟澡堂解憂。咁不過負責聽街坊苦惱嘅就唔係老豆，而係一輝，仲要只係得解憂，就冇乜情報可言。咁呢一刻，細妹小英個神情好似有啲凝重。咁原來啦，頭先嘅年輕 YouTuber 走咗去拍片，追擊一間黑心公司。咁仲召喚出獅子 Deadman 去捉呢個黑心社長，咁於是終於輪到一輝出動嘅時候，咁對於今次獅子 Deadman 嘅出現 ，Deadman 字嘅三個幹部都表示黑人問號，咁事關啦，因為係佢哋以外嘅人去召喚出 Deadman， 咁跟住今次嘅 Levi 同 Bias 嘅戰鬥都幾合拍。好快手就 KO 咗獅子 Deadman， 咁大二同埋田口講到現場已經完咗啦，咁仲睇得出大二對一輝依然心底裏係有一道刺。咁雖然啦，成功回收咗獅子印章，咁但係神秘小偷嘅身份依然都係未知係乜水。咁於是大二就提出用年輕 YouTuber 做例，就去引真空現身。咁結果最先現身嘅就係 Deadman 字嘅兩個幹部，咁順住個勢，一輝就用埋獅子印章嘅形態。咁最后神秘拉打乱入力压一挥，咁然后今集就完咗啦。咁首先咧就讲一下我认为好睇嘅地方先啦。咁细妹小英今集神情凝重，仲揾阿妈倾诉心事，就问到底系乜嘢系正义。咁呢刻我心谂，医院嘅病房几时变咗做呢个教堂嘅神父告解室？个个一有咩事就揾老母，咁睇嚟阿妈应该都唔使自出院啦。咁不过讲笑咁讲。其实这个位置好看在于屋企人的关系，家人都是人，一样米养百样人，哪怕就算是屋企人都好，都不一定会啱倾。屋企入面总是有一个负责调和关系的人，而五十男一家就是阿妈了。这个位置也符合了故事的大方向。不过讲到亲情这个主题，今次年轻 YouTuber 和阿爷都是想卖这个亲情的情怀。不过我个人就觉得太过点到即止。目测下集预告已经是讲律师和星星印章，所以今集阿爷和孙仔的事情其实可以再深入多一点。以下下来就是解说和分析的时间。木村昂，今集 Baizu 就讲自己想做这个 YouTuber， 剧中就是叫做 Baizuper。 为 Baizu 配音的声优就是木村昂，就是哆啦 A 梦配伴虎的声优。而这位木村昂还是一个唱 Hip Hop 的人，最近他是跟 YouTuber 组合 Tokai On Air 合作出歌。马高斯我其实日日都追看 Tokai On Air 这个 channel， 是真心推介。讲回正题先，木村昂还有多一个身份就是 YouTuber， 这个 Kimusuba Channel 就是他的 channel， 大家有兴趣可以 follow 看下。林家木九善，今集饰演阿爷的人就是林家木九善。你不要看他剧中表现痴痴呆呆，其实他真人现年83岁依然口齿伶俐。他是一个落语家、漫画家、画家，亦是一位2019年12月新手上路的 YouTuber。 他的 channel 就叫做 Kikukin TV， 大家有兴趣可以看看。另外顺便介绍一下香港人可能不太熟悉的落语。所谓的落语就是日本的一种传统表演艺术，就源自于江户时代。叫做落语家的说故事人就坐在舞台上面，透过不同的肢体动作和线、手巾仔等等的物品去讲故事哄大家笑。当中最劲是竞在一人要分析多角，就很讲求口齿伶俐和转数够快。顺带一提，超人都有 Uludolaman Lakugo， 就是由这个柳家乔太郎
同埋柳家橋之助兩大落雨家去做，咁而且咧，仲要係原谷官方認可，雨助卓真。咁今集真係滿劇盡是 YouTuber， 咁飾演孫仔嘅演員叫做雨助卓真，咁佢都係身兼做 YouTuber 嘅，咁佢嘅 channel 就叫做 Usa Takuma， 咁主要就係講例如服裝呢啲嘅日常嘢啦。咁最近嘅影片就係 Pokemon 卡嘅開箱。今集登場嘅罪惡印章。咁今集登場嘅罪惡印章都幾多，咁首先就係獅子印章，咁就係獅子同埋 Kuga 嘅力量。咁獅子 Deadman 嘅配色第一眼嘅感覺其實都幾 odd， 咁然後啦 Levi's 嘅獅子合體技就好似 Pokemon 嘅劍盾，盾版嘅聖獸，咁而且啦原來合體技都好似龍珠合體咁樣，係有分成功同埋失敗，就好似今次獅子同埋招財貓咁樣。咁跟住今集嘅兩位幹部嘅印章亦都首次亮相。咁 Oluteka 用嘅就係大王烏賊印章，而 Fulio 就係用野狼。咁印章係同乜嘢拉打有關呢？咁暫時就未知啦。咁不過野狼頭上嘅獨角仙帽可能就係卡布多，而大王烏賊可能就係 Wizardo。Kamen Rider Abilu。咁今集初次登场嘅神秘拉打 Kamen Rider Abilu 就系今次小偷嘅真凶。咁不过佢嘅真实身份又系边个咧？咁今集最后 Fenix 嘅队员全部被打晕，咁就系唔见咗大二同埋门田。咁好正路咁谂就系门田啦。咁因为佢俾人降职，所以要报复。咁不过我个人就倾向系大二。咁始终 Levi's 嘅编剧就系小说家木下半太，咁佢嘅小说不嬲都系冇咁正路嘅。咁今集一开头，大二喺厕所度话呢排唔够瞓，咁阿门田仲同佢讲，叫佢饮少啲咖啡。咁大二就讲啦，你都讲得啱喎。咁但系下一秒阿门田已经醒起，大二其实系唔饮咖啡。咁跟住啦，就系阿妹嘅苦恼啦。咁我觉得啦，之所以阿妹突然之间咁苦恼，咁其实可能就系阿妹睇到一啲关于大二嘅秘密。咁就於是開始質疑乜嘢係正義，咁然後就係大二對一輝嘅不滿啦。咁開頭諗住上集咁快和好就有啲可惜啦，咁好彩佢哋嘅不和喺今集依然繼續延續。咁阿哥一輝就係理想主義啦，而細佬大二咧就係現實主義喎。咁兩個鬧交不和係必然會發生嘅事情。咁不過啦，当大二讲出用孙仔做利嗰刻，我已经 feel 到出晒事啦。咁然后啦，喺澡堂嗰阵 ，George 从后拍阿大二，咁佢咁大反应就更加鬼鬼地。咁加上啦，最重点就喺未播之前已经讲咗大二系会变身，咁所以都几大机会凶手就系大二。咁朝早就做 Phoenix 嘅队员，夜晚就做 Abilu， 咁唔眼瞓就假啦。咁唔知道大家又觉得边一个先系凶手呢？咁今次呢条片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条片嘅话，记得俾个 like 我，欢迎大家一齐留言讨论。